像有两个效果，一个是把那个什么前七名的这个底色呢变成黄色，有点像这样，有没有？哎，黄色黄色有没有？这个是第二名的，所以它变黄色；第五名，所以变成黄色。也就是说呢，我的条件是在哪里？在依栏，从一二一直到一的43一个范围，所以我们可以写一个回圈，for i 等于第二列到第43列。那有个逻辑判断，还是清楚哦。逻辑判断的话呢，我写这个地方，我们来看一下，for i 等于，首先当然第一个了哈，我们写一个格式化底线 VBA 好了哈，然后呢，一样，反正以后写习惯上 for i 等于什么，第二列到第四十三，到第四十三列，或用追踪也可以，Enter 两下打一个 Next。那我的条件是什么？条件呢？所以以后如果是一个条件的话，那你就想到 if 如果哪一栏 sales 储存格哪个储存格啊？哦，这个储存格，这个是 i 列的一栏。如果这个储存格里面放的资料是什么呢？我要抓什么？小于7的这个有没有？抓过来比对一下，它有没有小于7？如果没有，那就跳过去；如果有的话呢，然后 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end if。如果有的话，就进入这个，进去里面就是小于7的，不，小于还等于小于，应该是小于等于，小于等于7的，等于7也要了，OK。那要做什么呢？帮我把，比如说跑，跑到这里了，有了 true，那要做什么？帮我把同一列的 A 栏有没有？同一列的 A 栏的底色变成黄色。同一列的 A 栏怎么表示？同一列，这个是同一个嘛？的 A 栏，同一列，因为同 i 列嘛，对哈？的 A 栏，那底色的话还记得吧？叫 int real，有没有？如果不记得的话，可以查一下前面或者是说如果你因为它点下去不会提示嘛，如果你要提示，还有一个方法，就点什么，点 interior。如果你假设怕拼错，这边也有了，什么 interior 也有，只是说记得要把刮胡拿掉最后记得再把刮胡补回来，这样也可以它的 A 栏，好，底色的话呢就是点 color，后面可能要再补一个 color，等于黄色的话记得 RGB 刮胡。有没有三原色嘛？红配绿，所以红色全部255，绿色全部255，没有蓝色就0。好，这样的话调色盘就调出黄色了。所以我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有没有？它有了，有没有？只要是小于等于7的，通通填颜色了。那如果要把它恢复的话，就是什么清除格式化，那记得把这个范围。A2 到 A43，它的底色哦，所以哦的底色哦，A2 到 A43的底色，点 interior，所以你会发现 range 还不错，range 刮胡这样还会提示，但是那个 column 啊或者是 sales 啊那些都不会，点 color，你看这个也有提示，等于什么呢？没有颜色还记得吧？就是 XL none。其实啦，你把它填个白色了其实也可以啦，只是说填个白色跟没有颜色最终还是不一样。OK 所以呢，把颜色恢复的话就执行，有没有？所以最后的话就是，有颜色没颜色。不过做完这个之后就有同学说，老师不对啊，我觉得好像最好是干脆帮我在这边列前七名，就是找到之后，并不是填颜色。而是搬到这里来的话，那该怎么做？就是有点像复制我们刚刚的这个动作本来是填颜色，现在改成复制到 F2。所以如果你要把它改成前七名的话，那程式该如何写？其实跟各位讲你拿刚刚那个格式化来改其实也 OK 改的方法就是这样了就是比如说我拿再加一个 sub 叫前七名，
然后我格式化这个哦，拿来改，那改的话一样是小于等于七，只是差别是说把这个里面的资料复制到这里，哎，那如果哪一个储存格的资料复制到哪一个储存格的话，怎么写？你想点 copy 吗？不用了，不用，只要 sales 等于 sales， 有没有？那后面的资料就会复制到前面去了。 所以哦，这边是我要复制的，所以写在前面。这个是我的来源，写在后面。哦，所以哦，这个写法是这样，就是说，我把来源这个后面就不用了。所以哦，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子，把这个，哎，这个是我找到的这个12，对不对？复制到 F2， 那 F2 的话呢，你可以写成的，但你可以用 range 啦。只是说哦，这边我们不能写固定的。 所以假设 F2 的话是应该写这样 ，F2 等于就是把12复制到 F2， 但可能有同学马上就反映说，老师不对啊，那如果你复制12，那下一个21的话呢，那不是还是 F2？ 所以理论上应该是我需要有一个变数，什么变数？把这个2当它是第一次的时候是2。 可是当它是第二次就要加一，当它再下一次再加一，哎，所以如果是变数的话，你要反应哦。如果是初始值，哎，你这个可以在上面加一个变数，一般习惯用 k 好了，它第一次是2，所以 k 等于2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个 k 放在这里，哎，这个时候呢，它第一次放就是 F2， 可是当它下一次哦，比如说它已经执行过一次之后哦。 那你要把 k 加一存回去的话，那写法很简单 ，k 等于什么呢 ？k 加一就可以了。那这个什么意思？就是当它是初始值是2，所以第一次会放在 F2。当它放了一个东西之后呢，就把2加了一之后存到前面这个 k 里面去，所以 k 就变成3了。 OK， 特别注意哦，先运算后面的结果，再存到前面去，所以特别注意啊，我觉得很多同学是被那个等号给混淆了。其实这个等号跟以前你那个数学等号哦，完全是不一样的东西哦，可能要注意一下哦。那最后的话，其实程式就写完了，好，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有没有12、21一直到39。不过哦。 最后这个写完之后啊，大家马上就有同学跳出来说：“哦，老师，可是我希望是按照那个名次帮我排名，所以第一号要放在第一个，第二号放在……所以啊，理论上第一个应该是放什么一？排名一的应该是放34，下一个应该是放多少？第二名应该是放21。可是如果说我要按照顺序排序排名的话，那我程式。” 应该怎么改？OK，不过啊，这个我想因为今天时间关系哦，而且程式不难，反而更简单。啊，怎么改哦？我想请各位回去可以试试看哦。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可以直接 auto filter。 啊？可以直接 auto filter。 哎，会不会更复杂吗？ auto filter 是也可以啊 ，filter 之后可是问题你。 可以，哎，不用排序啊，你就 filter 的结果 call 过来啊。可是问题你要 auto filter， 你总共要7次哎。没有，我是说正常来讲那个筛选不是有那个排序资料的，但是你排序的话，它帮我会整个页面去。对啊，它排序就跑掉了。对，它会整个页面，但是反而更好看。你可以 try 啊，反正答案哪一个？ 最快其实有时候都是踹出来的，这个目前最简单是跑这样程式最，还有你程式要还要考虑一点，就是好不好写，因为如果不好写太复杂，我看干脆算了，你想一个比较简单的，哦，至少是电脑跑，不是你人来跑，哦，这个我觉得也是有个现实的考量。OK， 好，那今天的话哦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哦，我们就先讲到乐透彩的这个前，回去的话各位可以想想看哦。 就是试着把那个名次按照排名啊，另外我后面有延伸一个就是爬虫，网络上其实有个大乐透，所以你们可以看云端版有个大乐透历史资料，它是
好像从104年吧，哈，一直到这个礼拜为止的历来的大乐透，如果我今天要抓那个网络资料哦，哎，那当然我绝对不是用土法炼钢，可是要怎么做哦？我想这个部分哦，我们下一次上课哦再来看。然后今天一样哦，我要把影片录下来，所以建议各位哦，回去一定要把，如果你觉得哇，今天听起来有些地方很深涩，不太懂的部分哦，建议回去，再花一点时间，一定要实做了。这个最重要，我觉得实做，看完之后实做，哦，最重要是如果可以程式，因为都不多了，都那么几行，如果可以自己打了出来，哦，那当然是最好了。OK， 好，那今天的话，哦，我们就先到这里哦。